大家都知道，郑爽自从去年和张恒分手后，就渐渐把精力放在了事业上。拍完新剧后，各种活动参加个不停，尤其是综艺节目，一口气参加好几档，工作档期连轴转。比如《奇妙小森林》这档综艺，前段时间她还在录制，然而又一档全新综艺官宣了，可以说她对工作真的很上心了，事业心爆棚。比如《奇妙小森林》这档综艺，就是郑爽正在录制的新综艺，主要的节目形式是让明星们组队去带娃享受好时光。郑爽就节目的常驻嘉宾的一员，将化身知心小姐姐，和小朋友们一起相处。这样的轻松综艺还是很适合郑爽的，她的工作安排的太满了，需要一档慢综艺适当的来减压。而《奇妙小森林》这档综艺，除了郑爽，还有谭松韵、张新成和吴奇隆3位当红明星，这样的组合阵容也是让人很喜欢了。郑爽可以在节目中和松韵成为姐妹，还有性格暖暖的张新成与吴奇隆，节目的口碑和人气不会低呢。期待快快播出下一期。然而，《奇妙小森林》这档综艺还在录制。近日呢，郑爽又官宣一档时尚新综艺，郑爽真是营业不停歇了呀！这档综艺名叫《闺蜜好美》，前段时间就官宣了第1期的嘉宾阵容，有郑爽和黄霄云。然后节目形式是讲述嘉宾和时尚专家一起改造素人造型。前段时间就官宣了这档新综艺，马上就要和观众们见面啦，大家是不是很期待呢？而这档综艺也是非常适合小爽了，就是个素人搭档服装穿搭。对于这方面，小爽还是很熟悉的，平时她的生活过得很精致，肯定也能搭档出许多不同的好看的穿搭啦，说不定粉丝还可以学一下呢，期待了。而郑爽的闺蜜好美这档新综艺也将会在6月15日上线，到时候大家又有好综艺可以追看了呀！期待事业心爆棚的郑爽，也期待闺蜜好美和奇妙小森林这2档来袭的新综艺。郑爽事业心爆棚，奇妙小森林还在录制，又官宣一档时尚新综艺。